今集我带大家到拿妈岛三个隐世沙滩落水寻幽探秘啊！一齐嚟认识下石排湾独有嘅红藻嘅特性同埋佢嘅益处，探究一下点解只有呢度先能够揾到呢啲嘅红藻咧？呢湖嘅藻类都相当嘅丰富嘅，五颜六色，非常值得嚟噶。我哋仲到浪漫嘅毛豆蚊享受脱网嘅闲情添啊！下一集我哋到水下嘅人间伊甸、海龟天堂深湾，去揭开鲜为人知嘅海洋面纱啊！三湾各自精彩，快啲跟我嚟啦！我哋要到毛豆湾，就先到咧香港仔码头乘街渡前往，留意紧呢半。船就最多人噶啦，而毛豆湾可以作为中转站，我哋玩完毛豆湾可以半价往索罟湾或者船费翻翻香港仔。点解呢？系令人最向往嘅退休安乐窝呢？全因为佢去都市化嘅生活模式啊！生计真系叫人窒息。挤拥颠簸疲累，后半场莫过于活得自在、轻松、自主，同埋倒空一切啊！我哋快啲过嚟啦！呢度沙帽，冇公厕，冇诊所，冇商店，小资源，小物质。呢种嘅环境令到灵魂反而更加丰富，唔知你话讽唔讽刺呢？追求心灵充实嘅你，应该嚟呢度。呢度有令人雀跃、游走于星夜同埋海蓝，享受时光中嘅人聚人散。陆下嘅海水，你会发现一个怪石迷城啊！你只会喺马尾草丛林转下转下转下咁，真系好写意噶。至于庆生啦，呢条街系 number one 啦，市引度高啊嘛。星浪餐厅后面咧对碑有一台小小嘅楼梯，通往咧毛豆湾新村同埋石排湾嘅呢条咁敦朴嘅村落，好对客人咧非常之友善，少有来有外犬或者游客止步嘅，或者有人觉得毛豆湾新村缺乏咗发展嘅机会，太过偏僻啦。当新世代循网络个人的发展而去，祖父辈乐于以此地为乐啊！在他们面上找不到半点的受用、落寞。这条简约的农村风貌，人心淳朴，真是俗世的至宝啊！但愿这里的真挚笑容能够一直保留下去啊！这边是翠绿、洁净，能够洗涤人人的心灵。我们留意有分叉路往灵角山同埋索罟湾，但我们不用上去的，往前走就得了。弯曲幽静的路上，这植物真的千奇百怪的，狂野蛮荒往带给你很多创作的灵感啊。睇下呢蕨类植物横行，哇！张牙舞爪嘅怪树群组，哇！而仲有呢个冰封已久嘅僵尸蛇啊！噔噔，哇！呢间破落不堪嘅荒废古宅，
穿梭其中，扑朔迷无一不是你的灵感泉源、啊、头上的灵觉山，还有故事小屋。欢迎你来到浪漫的石牌湾，这里独特隐世的风貌吸引了无数国内外的旅客来到这里露营啦、观光，享受呢边嘅悠闲自得嘅天地啊！无论水底水面，都系摄影嘅天堂，如诗如画嘅明信片啦、啊。我哋爬上最大嗰个石头上面，举目观看天空海阔，正系起盟誓拼生生嘅纪念时日啦。带埋你嘅挚爱嚟啊！浪花卷起千堆的雪影，内心不禁有万般的柔情、啊、高洁的海岸边，海草随处飘荡，这里只有这些红枣，为什么先在这里找到呢？原来天然的红枣应该是绿色的，但在外来环境或紫外线不足、养分不足，它就会变成这个枣红色来保护自己啦。或者也解释了部分的原因，你能够找到它们。但是为什么石牌湾的左边的海岸才找到呢？右面的东湾就没有、啊、相信这个就是自然的奥秘。有时这些红枣好像图画一样彩色分布，有时它一片红艳艳的花海、啊、红枣大概有7000种，一无边无呢无法自行游动的。它又含叶绿素 A 和促红蛋白，所以呈现红色啦。它也能够分泌胶质，能够广泛应用于食品和制药的。红枣平时就吸收土壤中的细菌，分泌碳酸钙的物质，也都有助珊瑚礁的形成。在工业上面，红枣被用作制造泻药、增味剂、啊、和一些甜品的原材料、啊。不知道你有没有吃过这些食品呢？这里五颜六色，真的很丰富、啊、它有营养非常丰富，维生素 K 可以帮助凝血啦、钙健康骨骼，更加能够降低血压啦。有冇听过红枣胶囊呢？好啦，我哋随浪就飘到咧石牌湾嘅东边。俯览一下整个嘅石牌湾，
见唔见到嗰嚿最大嚿石头啊？仲有呢度呢度咧？呢度嘅石头又怪又奇趣。好奇怪，越往东面走，红种嘅数目就会越嚟越少噶咯。下一集我就要到咧东岸仔细咁考察一下，并潜入深湾呢个伊甸海，窥探你嘅宝藏啊！偶尔你发现呢度好多嘅情侣喺呢度噶。下集更值得期待，好高兴能见到你。I'm Raymond, see you next time, bye!